今天出来钓鱼，钓着好好的，突然感觉脚下毛茸茸的。哎呀呀，怎么来了只小小咪？它这是难道来给我讨鱼吃吗？哎呀妈呀，这也太看得起我了吧！一天了，啥也没钓到啊，咱们丢点饵料下去再试试看。哎呀呀，他一直在旁边送我，好急呀，真急啊！他还在一直等我。哎呀呀，谁懂啊？哎呀妈呀，咱继续呀！快上鱼，快上鱼，快上鱼，快上鱼！突然，哎呀天呀，上鱼了，真上鱼了！小咪不用等了，给吃上了，吃上了。结果我回头一看，哎呀妈呀，哎呀呀，他俩啥时候来的呀？也是来讨鱼的吗？给。哎呀妈呀，还真是那边啥东西跳来跳去的。哎呀呀，哎呀呀妈呀，这又来了一只啊！咱赶紧钓鱼！哎呀天啊，这个力气太大了，不小啊！哎呦呦，这得留一会儿啊！感觉差不多了，直接飞上来看看啥鱼。给。还是菊速度快呀，叼走了！再来，还有几只没吃上呢，乖乖的在后面等我。快上鱼，快上鱼！急了，他真的着急了，奇怪咋回事？咋没鱼了呢？哎呀呀，他俩一直在等。有来了，又来了！真急啊！哎呀呀，这又来了一只呀！来了，他骂骂咧咧的走来了，又上鱼了，看给他激动的。哎呀妈呀！哎呀呀，我真怕他掉上来扇我一巴掌。给，感觉随时会打我，又来喽！哇，这会儿是2条。给，刚才那条还没吃完呢，他这是干啥？咋的了，咪咪呀？这忙叨叨的干啥呢？看看他吃鱼。最近换了新手机，旧手机换新当天就和闲置手表一起放在转上回收了。他家回收品类很丰富，笔记本、平板也能上门回收，特适合咱这种想卖闲置又怕麻烦的人。我那台12核手表一共卖了2500多，面对面估价后现场打钱，钱到账了，工程师才走，特别靠谱。总之听我的，回收数码产品去转就对了。又上鱼了，给，又来2条，给。他俩看到上鱼老激动了，给。这会儿哗哗的上鱼啊，给。又来鱼了。哎呀呀，这条不小哦，给，叼走了，又叼走了，吃的真香啊！又来一条啊，好像菊一直没吃到，给，又来了，给，停不下来啊，给那么多全被抢走了，给。哎呀妈呀，给我留一条不行吗？我这条给你，咱们换呀。给，都是这种鱼，咋回事？哎呀呀，摘钩都着急。给，哎呀妈呀，这蚊子比我还急。哎呀呀，低头一看，我脚下起码10几只小黑黑的蚊子，真服了呀。给，这是啥表情？吃上了，都吃上了，全部吃上了。